儿童打鼾是大事吗？我们小时候老人老是说，打鼾是睡得香。现在大家都知道，打鼾不等于睡得香。儿童打鼾呢，主要原因是腺样体肥大或者是扁桃体肥大。儿童腺样体肥大，它的并发症有中耳炎、鼻窦炎、顽固性咳嗽、腺样体面容。腺样体面容指的是上颌骨变长、婴儿高拱、牙裂不齐，还有嘴唇很厚、表情呆滞。我们现在还观察到，这类孩子换牙以后，两个门牙的牙缝特别宽，但是家长不知道，这类孩子他长期缺氧会影响大脑的功能和发育。打鼾的孩子多动症的发病率是普通孩子的4倍，同时长期慢性缺氧还会影响脑垂体分泌生长激素，影响部分孩子的身高。我记忆里最深刻的一次，在经开区一家大型幼儿园的讲课，好几个家长很兴奋地告诉我，1年前、半年前，他们的孩子找我做过鼾声手术，手术后孩子个子都长得很高。其中有一个爷爷告诉我，家里原计划给孩子打经口生长激素针的，这下子不用打了。所以呢，儿童打鼾不是小事，家长一定要重视。